甲流杀疯了哈！未来2个月，大家一定要把口罩焊死在脸上。中国疾控中心数据显示，99%的流感都是甲流，而且呢，感染人数还在持续上涨。我身边也有很多人中招了，发高烧、反复咳嗽，很多人一到晚上或早上起来呢，咳嗽比较明显，止咳药吃了一大堆，也没有明显改善，要警惕哈，这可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那哮喘本质上呢是慢性的气道炎症，最根本的就是要控制炎症。按照指南可以使用布地奈德吸入气雾剂，它是哮喘常规用药，能够抗炎、缓解气道痉挛、缓解咳嗽喘息，20分钟起效，副作用比较小，2岁以上的儿童和孕妇都能用。那常见的支气管哮喘咳嗽变异性哮喘以及慢阻肺、急性喉炎、急性肺炎等等都能用它。同时大家平时要尽量减少接触过敏源比如花粉尘螨动物毛发等等。适当运动，增加抵抗力，降低哮喘发作风险。而且要戒烟，并且避免接触二手烟，减少对于气道刺激。您记住了吗？